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。嗓子痒一直咳嗽是怎么回事呢？嗓子痒一直咳嗽一般常见于以下几种原因：第一，过敏性疾病，常见于过敏性咽炎、咳嗽变异性哮喘、嗜酸性粒细胞性支气管炎，均可以导致嗓子痒、咳嗽等现象。上述情况需要做进一步的检查，才能够判断具体的疾病，例如需要做气道激发试验，判断是否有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还可以做痰的嗜酸性粒细胞计数，判断是否存在嗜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等。另外，做上述检查前需要做胸部的影像学检查，包括胸片、胸部 CT 等。胸片和胸部 CT 没有发现明显异常，才可以考虑过敏性疾病引起的咳嗽。第二种情况是胃食管反流，胃食管反流也可以引起咳嗽以及咽部的症状。有些患者可以出现咽痒，胃液中的物质反流到咽部，可以刺激咽部导致咳嗽。